为什么总要逼我出手？嗯，这部上映于1999年的恐怖老片，相信是无数人的童年阴影。尤其是龙婆带着紫霞下到阴间的画面，至今想起来都会脊背发凉。由于本片过于吓人，胆小的请及时艾特你的小伙伴一起观看。故事发生在7月14这一天，梅姨为了跟已故老公说说话，来找龙婆问你。而不信鬼神的义工紫霞却以为龙婆是在装神弄鬼。梅姨走后，紫霞发现对面有个小男孩在向她打招呼。就在紫霞礼貌回应的时候，龙婆提醒她不要跟陌生人打招呼。就在紫霞再次看向对面的时候，小男孩已经消失不见。此时的龙婆才发现紫霞居然有阴阳眼，就想着把自己的衣钵传给紫霞，于是就把发生在对面的事情说了出来。原来就在2年前，有一对母女住在对面房子里，不知道女人的老公惹到了什么人，居然将他们房门反锁，然后一把火把他们化成了灰烬。可是紫霞并不相信，以为是龙婆在给自己讲故事。就在此时，龙婆开始询问紫霞的生辰八字。你是阴历7月14子时出生的，是不是？阴历我不知道，阳历是8月13。确定了自己心中猜想以后，紫霞就成为了龙婆选定的继承人。就在此时，天佑带着小弟上门问你，可是龙婆并不欢迎他们。喂，没事的，你先走吧。真的没事？是的。他们是什么人啊？他们是来找我问米的。行了，你先走吧。那你小心点。眼看龙婆没有危险，紫霞才离开。在回家的路上，紫霞突然听到一个小孩在叫她，可她找了一圈却没找到声音的来源。回到家中以后，已经到了睡觉的时间，很快紫霞就进入了梦境。她发现楼道里居然有一个小女孩在痛哭，紫霞看小女孩可怜就上去查看，可小女孩一回头却直接把紫霞吓醒。刚开始紫霞只以为自己是做了一个噩梦，并未在意。次日，紫霞来到学校学习她的专业课，讲课的是心理学专家林博士。为了证明自己的理论，林博士特意请来了一个长期被失眠和恐惧困扰的志愿者。林博士要用逆向催眠的方式，让志愿者记起导致他失眠恐惧的原因。什么事令你失眠？我很恐怖，我不想再想起来。说吧，只有你不敢面对，你说出来，让我们一起解决这个问题。果然，在林博士的引导下，志愿者记起了恐怖的事情。原来之前志愿者是一名房屋中介，一天老板让他带两个客人去6栋643号看房子。他知道这间房子是凶宅，下午5点前一定要离开。可是那两个客人实在太磨叽，无论他怎么催促也不肯离开。果然时间一到，毛坯房突然变成了精装修，三人顿时全都被吓得两腿发软。就在此时，一个红衣女人突然出现。有人想烧死我们全家。什么？快带小袁走啊，快点。毛坯女士，我们走。别问这件事，也成为了志愿者挥之不去的噩梦。想起这件事以后，志愿者直接吓得口吐白沫。与此同时，紫霞也接到了龙婆的电话，龙婆告诉她想要见她最后一面。于是紫霞就不顾一切地来到了龙婆家里，可见到龙婆以后，龙婆却红光满面，不像要去世的样子。可龙婆却告诉她自己的大限在后天早上9点，并且告诉她自己有着沟通阴阳的能力。而紫霞却以为龙婆是在说胡话，为了证明这一切，龙婆就开始表演问你。即使龙婆把李小龙请上来表演功夫，紫霞也以为他平时只是在装瘸，可下一秒就有一个小女孩主动上了龙婆的身。听到小女孩叫妈妈的声音，紫霞的心里顿时有了一种异样的感觉。就在紫霞想要问出小女孩身份的时候，小女孩却离开了龙婆的身体。为了弄清小女孩的身份，紫霞决定跟着龙婆去一次阴间。经过施法以后，两人果然来到了一个无比阴暗的世界。龙婆开始向紫霞介绍，这里的黑影就是等待投胎的亡魂，而来到他们面前的两个就是勾魂使者。紫霞想要找谁可以告诉他们。就在此时，紫霞在游魂中看到了那个小女孩，可当她追上去的时候，小女孩却消失不见，出现在她眼前的却是那对被烧死的母子。那对母子想要紫霞把他们带回阳间，幸亏龙婆发现不对劲，及时出手叫醒了紫霞。眼看紫霞这么招鬼，龙婆开始后悔教她问你，于是就想用一杯草药来掩盖紫霞的天眼。可紫霞想要搞清小女孩的身份，直接拒绝。
紫霞刚走，龙婆突然感到脊背发凉，原来刚刚的那对母子居然追了上来。由于龙婆大限将至，力不从心，她刚想施法收服母子就晕了过去。猛鬼出笼，第一件事当然就要找连累自己被烧死的天佑复仇，可是天佑身上带有护身符邪祟，根本无法靠近。此时女鬼就想到了容易上身的紫霞。次日一早，紫霞醒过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躺在一间陌生的房子内，看到龙婆向她招手，她才发现了不对劲，这不就是烧死人的那间凶宅？出门一看，果然就是643号房。紫霞在见到龙婆的时候，龙婆已经面如死灰，不似活人。龙婆也发现此时的紫霞印堂发黑，女鬼随时都可以上她的身，自己虽然可以轻松收服女鬼，可她大限将至，现在龙婆只能将一口气封印在身体内，等到关键时刻，只要按照信里的方法就能唤醒自己。在封印之前，龙婆还提醒紫霞千万不要再尝试问谜。另一边，林教授见紫霞最近心事重重，就找她到办公室谈话。当知道昨晚紫霞被鬼附身的事情后，林教授居然嘲笑起了她，并且拿出两本自己写的书让她回去好好复习一下。可是紫霞却坚持自己的意见，为了证明紫霞的话是无稽之谈，林教授就让紫霞现场问一次谜。起初看到紫霞神神叨叨的样子，林教授对自己这个学生失望透了，可下一秒紫霞就非常激动地晕了过去。林教授见状急忙给校医打电话，可此时女鬼却真的出现在她的身后。什么东西烧焦了？谢谢你。随后女鬼再次上了紫霞的身，她来到酒吧找到了天佑。知道就行了。丫头，你玩什么花样？老公，我要你血债血偿。很快天佑就发现是自己老婆上了紫霞的身，于是天佑没有抵抗，因为他早就想用自己的命来向老婆赎罪。可此时的紫霞却清醒了过来，女鬼在离开之前约天佑在643见面。另一边，阿乐在调查案件的时候找到了天佑的对头。据他所描述，当时他只是口头上喊过要杀天佑全家，并没有付出行动，而当时在现场除了他以外还有天佑的小弟丧彪。于是阿乐就对这件事展开了调查。转眼间来到晚上，紫霞在被上身之前把龙婆给他的信交给了外公。另一边，天佑带着祭品来到了643，他摘下护身符后一把火点燃，下一秒女鬼出现在他的面前。为了表示诚意，天佑直接把汽油浇在身上，要跟他们一个死法。可就在天佑要点火的时候，丧彪突然出现要打黑枪，幸亏阿乐及时出现将其制服。原来当天放火的并不是天佑的对头，而是他最信任的小弟。此时的女鬼也开始质问他：“真的是你干的？什么？你不是说过要带我走的吗？你是谁？”原来丧彪是害怕自己和大嫂的事情败露才杀人灭口。得知真相的女鬼彻底发了狂。丧彪看到一片混乱，就想趁机逃跑，可是他就像中了鬼打墙一样，怎么也逃不出六楼。就在此时，女鬼一个闪现追上他，直接用门夹爆了他的脑袋。与此同时，外公也根据信上的地址找到了龙婆。找到我的时候，我已经死了，只是借助田鸡的生气来保着一口气。用田鸡来保着这口气，不是用人参吗？别再浪费时间了，我的魂魄附在一只昆虫上，它的特征是瘸的。找着以后又怎么样啊？找到后找一个男人含着他，连同一口阳气透入我的口中，那么我就可以还阳了。多恶心啊。不恶心的，闭上眼睛我也蛮不错的。就在女鬼要对紫霞下手的时候，外公及时背着龙婆赶到。老婆，你放了他吧。虽然女鬼被消灭，可他们却怎么也叫不醒昏迷的紫霞。龙婆告诉几人，现在紫霞处于中阴身状态，她的灵魂已经在另一个空间，能不能醒来就要靠自己的意志。果然在另一个空间里，紫霞找到了自己的女儿。就在紫霞要跟着女儿离开的时候，龙婆及时出现劝说紫霞：你在阳间还有很多事情没有了结，就算这辈子你不能还给她，来生上天也一定要你补偿的，你听我说吧。在龙婆的劝说下，紫霞成功还阳，并且在一年以后生下了自己的女儿。影片结束。